好美，哎耶！哦，每个都好美。开始了没？一个，两个，嘲笑我，笑我耳朵失灵的，笑我放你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往后，不要一直往前。你留给我的迷离不说，在日风干我的执着，我还是把回忆紧握，太多都散落，散落太多，好难过，难过是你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我先把表按掉。抬头看，你就在等着的好吗？台湾又要将要出现两位巨星了。我可以当写信。有没有经纪耶？我是经纪人。我是经纪公司的老板。老板这是我空荡荡的自我，莫名的焦灼，谁谁不理我，任他戏弄，我只保持我的沉默，明白什么才是好的，坏的都散了，散了太多，不管它，散了后我醒了，醒了，醒了。终于我愿抬头看，你就在对岸，走得好慢，任由我独自在下面与现实之间两难。过了很久，终于我愿抬头看，你就在对岸等我勇敢，你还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。100分，100分，加好友，加好。